Hello， 大家好，我是首尔张哥。之前不是用 iPhone 11拍了几个片子嘛，然后今天呢，我们就拿出一部片子出来，然后讲一下当时呢我是怎么想的，中间那些遇到了哪些问题，我是怎么一点点去解决的。希望这种拉片或者拆解的这个过程呢，能够帮助到大家。那咱们呢，先看一下片子。OK， 咱们刚才这个片子看完了，什么感觉？是不是感觉还行？因为这个片子最主要刚开始就是第一次拿到这个 iPhone 11，被它那个镜头真的震撼掉了。因为它那个镜头里边，就是第一感觉你知道吗？就是稳定性真的太强了。哇，丝般的那种润滑，你拿起来随便拍，其实我都没有特别刻意的去让它去稳定。完全当时把我震惊到了。如果用这样的设备去拍的话，你要稳定器干嘛？完全不需要的。所以哇，很震撼。经过测试以后，我发现它很方便，你知道吗？方便携带，就是一个手机，你随时都带在身上，而且拿出来就可以拍。其次呢，它真的操作很简单，因为用的是它的原生相机，没有用任何的这个 APP。你只需要选择那个功能，然后按下一个录制键就 OK 了，特别简单。如果你是一个新手的话，拿这样的设备特别容易出一个效果，你知道吗？前面这两个镜头用的都是它的那个广角，还不是超广角啊。这个是用的超广角，第一个镜头是用的超广角啊，所以你就感觉它那个大空间，然后在这里边去运动，这个感觉会非常的棒。这个是常规的它那一个广角头啊，这也是它的广角头。因为你看这个树动得特别厉害，云也动得特别厉害。其实我当时拍摄的时间很短，并不长，但是因为当时的风很大，所以导致这个动的效果挺明显的。我的拍摄装备其实特别简单，就是一个手机，然后用了一个小米的一个自拍杆，就这两个东西，没有任何其他的。它那个自拍杆呢还很小，你放在那，其实风一大的时候，它一直在那抖动，一直在那抖。我就想完了，但是看它最终合成的这个效果，生成的效果呢，你就发现哎，还挺好。其实它那个抖动啊，各方面全把它抵消了，
我不知道这个技术它是怎么实现的，但是即使在那么大的风的之下拍出的效果依然还挺好的一个程度啊，震撼，反正永远是震撼。不管他拍视频还是拍这个延时，它都具有那个稳定效果，这个是现在这个苹果11具有的这样的一个新的功能。咱们这2个镜头呢是用的是它的这个也是广角镜头，但是呢拍的这种景深效果呢其实很简单，就是你放到前景，把焦点放到前景上，点一下，它自动就把后景给你虚化了。你拍这种局部特写的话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你看这个小花朵啊，还有这个果实，对吧？你就拍这种具有景深的这种特写镜头呢是完全够用的啊。咱们拍了一组延时了以后，如果你光拍云的话，其实你感觉不出来 OK， 但是当你拍到车辆的时候，你就会发现有一点点小问题。是什么？实的，你知道吧？因为它的参数其实没法调，因为苹果手机它这个原生相机呢是你不用调任何参数，对新手来讲呢拍摄很方便。但是如果你想拥有一些相对比较专业的效果的话，那可能就不足了。比方说这个镜头，你看这个所有的车辆其实它是实的。理论上讲，如果你可以调整快门速度的话，它这个理论上应该是虚的，就是它是有那种运动过程的这种运动感是可以出来的。但是因为没法调整，它用的是可能是比较快的这个快门速度，所以整个这个运动物体呢都是实的，美中不足。那其实都有方法去解决嘛。你可以通过，比方说你换别的 APP 可以实现这样的效果，你可以自定义的去调整功能，那个是相对比较复杂的，咱们后面讲。另一种呢是在后期的话，你同样可以加上运动模糊，可以把这个物体呢也一样模糊掉。这个镜头也是我比较喜欢的一个镜头，为什么？声音。我看这个镜头的感觉就是当时天真的很好啊，那个云彩滚动，而且江南的它这个建筑本身它那个是全是玻璃面的，反光率就很高很高，加上也挺干净的，所以说拍出来那种镜面反射那种运动感真的挺漂亮的。这个真的我不知道怎么现在让我再拍不一定都能拍出来但是当时确实很漂亮，很简单的就实现了这样的一个效果。如果你看一下我现场拍摄的那个花絮，你会发现其实挺逗的，一个人拿个小脚架蹲在地上，然后实现的效果呢就是这样的效果。咱们下面呢再讲一下这个慢动作镜头。这个慢动作呢它只能拍摄 1080p， 这个其实是美中不足啊。但是我的那个微单 i73 一样的，它也只能拍 1080p 的这样的一个高清的一个画质，没法。对手机来讲，我发现它那个毕竟嘛是拍那个慢动作，所以它那个帧速率特别高嘛，它需要处理的数据比较大，所以画质会有所下降。这个对我来讲是可以接受的啊，因为它能慢到慢4倍甚至8倍这样的一个效果，对我来讲呢，我也是比较满意的一个点。因为真的操作方便呀，你要知道，它只是个手机就可以实现这样的一个效果，真的很不错啊。好，这一镜呢是从室外转到了室内，然后你就发现画质又有所下降。那它下降的点是因为啥？我就发现了这个手机它也是它的一个弱项吧，就是我怎么总在讲弱项，就是它在室外的话光线充足，没有任何问题，画质很高，然后很锐利很清晰，那个色彩还原的也非常棒。但是一到室内，当你光线不是太充足的时候，你就发现它为了调亮这个画面，为了保证正确曝光，完了以后这个画质就下降了，那个噪点也就出来了。这个可能目前是手机来讲可能没法避免的一个问题吧。对一个你只是用它来表现或者记录一下生活，
简单拍一些景象，你不要很专业的那种画质的话，其实是足够了。这个就是给你提了一个醒，如果你用手机拍摄，那第一件事你一定要找这种光线充足的地方，在这样的地方呢，才能更好的保证它的画质，才能保证人物啊方方面面，你这些东西出来的效果都比较不错啊。我现在这个又放了一段这个晚上的素材进来，就白天晚上一比，然后你就会明显发现到，晚上这个相机就没法看了，就是这个画质呢，就可能就是比较次了。这个呢，也是手机影像拍视频来讲，或者拍照片来讲，比较弱的一点。你因为晚上那个光线确实不够了，不是什么情况之下它都可以拍得很牛逼的，对不对？你一定知道它的在什么情况之下拍得不够好，才能帮助你发挥它的优势，不要挑战它的劣势。这个是做任何事情你都要明白的一件道理嘛，对吧？怎么讲？你首先得明白它的优缺点在哪儿，然后呢，找有利于它的地方，然后让它更好的去发挥，把它所有的东西都发挥出来，对不对？其次呢，你别挑战手机的极限，因为它毕竟它的那个范围是有限的，你只有在这个它擅长的地方，然后让它去发挥它的能力，不擅长的地方呢，咱们就避一下，对不对？这个你一定要清楚。在后期方面，这个环境音效上，我认为是这个片子比较大的一个亮点，因为我把它整个的这个环境音效都重新替换了一遍，为了营造那种城市中那种安静啊、祥和的感觉，和这个画面呢能够匹配到一起，给你营造这样的一个气氛。在音乐上呢，我也挑选了一个相对比较古典的，或者是比较这种优雅的这样的一个音乐，能够让你的心呢一点点的去缓下来，去体会那种悠扬的那种涌动的那种感觉，而且很舒缓，让你会很舒服啊。这个都是刻意为之的啊，因为我们是用视觉传达、用视觉去讲故事的一个人，所以你的每一个选择、你的每一个挑选，都在帮助你更好的去做出这样的效果。这个呢，其实就是目前这一次我做的比较大的一个尝试吧。咱们简单总结一下啊，就是这次拍摄呢，最核心的点就是哇，它这个稳定性真的远超我的想象，简直震惊掉我了。稳定性真的很好，有了它，基本上你不需要用稳定器去拍摄了，真的不需要了。通过这一点点测试呢，我发现这个 iPhone 11手机真的是对新手来讲是一个很好的工具，方便携带，方便你操作，方便拍摄。最后出来的效果还很牛逼，所以如果有机会，赶紧换一个新的，对吧？那咱们今天的那个分享呢，就到这里。如果对你有所帮助，记得关注点赞，咱们下期再见，拜拜。